来台湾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写台语，所以给他们看。庄美月，菲律宾华侨，来台湾三十多年。这是以前我在这里。哦，你以前开店开在这里。在二楼随处可见写着菲律宾语的招牌，有菲律宾小吃、换汇、美发店等等。每逢星期天，就聚集了许多菲律宾移工和华侨。庄美月是最早移民台湾的那批菲律宾华侨。80年代，政府鼓励华侨规划国籍，当时选择了移民台湾当英文秘书。结婚后，为了照顾孩子，也为了寻找家乡味的同胞，决定开餐厅。你去别的国家的话，你一定要想翻版，你要留得好，留得高兴。虽然现在店搬到了旁边巷子，但庄美月以前可是金万万大楼最早的菲律宾餐厅老板，在这里开了20多年的餐厅，是他花了大半辈子经营的地方。因为那以前那个万万是那种一楼的话，都是买外国的东西啦，那个二楼是秀丽那种的衣服，秀衣服那种。我来嫁来这里的16年，我都住这边。以前我刚来，好多人生意很好了。我们其实是做的改衣服，是叫台湾人比较多嘛。菲律宾人都叫他弯弯 building， 只要一念到这个名字，脸上就会露出一副对家乡的自豪表情。一个礼拜天我们有逛吃菜这边啦，好像菲律宾的地方，对啊，因为好像全部的卖东西这边那个菲律宾的东西啊，像菲律宾的话。位于中山北路晴光市场旁，当时店家以每日欧洲舶来品为主，一楼约有60个店面，一楼加起来就有上百家商店。随时代变迁解严之后，民众出国方便，舶来品已不稀奇。昔日繁华的台北名店商圈逐渐没落，二楼一度还成了便宜的仓库。但随着一群外侨的进驻，奇迹式的翻转了整个商圈，现在成了人们口中的小马尼拉。这里是全部是菲律宾，对呀、啊，都要聊天聊天，这样全部那个朋友的，这样我们高兴啊。对呀、啊。因为每天礼拜一到礼拜六上班，我们是很无聊很累。80年代来台的菲律宾同胞大多都是华侨，90年代开放外劳之后，大批劳动人口进入台湾。目前拥有有效居留证的外侨中，菲律宾就有14万7000多人，仅次于印尼和越南。大台北地区就有近20000人。异地求生活，除了同乡，另外的慰藉就是宗教了。这90年代北部唯一提供英文和菲律宾文礼拜的圣多福教堂，就是北部菲律宾外侨的精神中心。人潮相对也带来了庞大的商机。在这里啊，可以做完礼拜来这里聚一聚啊，那大家就是见见面啊，聊聊啊，那他们在这里可以买衣服啊，都买东西买寄回去啊，买一些东西就寄到菲律宾啊，就这样。他们菲律宾都很爱家的啦。超过90%的菲律宾外侨都是因为工作来台，在异地能有一个寻找家乡味的地方，是支持他们打拼的最大动力。而这难得聚集的因缘，也成了翻转台北商圈的契机。